好，我们来看这一题啊。他说有一个这个带电量 Q 的这个圆环啊，半径是 r， 在环轴上距圆心处这假设 O 点啊，那 G 的地方他问这个电场多少？好，那这电场我们怎么算呢？我们假设呢，在这里有一点点的 Q 叫做 dQ 了。那在这里建立的电场我们晓得呢，这 d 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那个 r 平方嘛，这个叫做这小 r r 平方是 k dq 嘛。r 方向的话呢是什么？是这个 r 的方向。这单位向量 r 的方向。这是负 q。好，那我现在的话把它给全部加起来，再 r 一条。那在这里有个 dq 的话，这里对面呢就会也有个 dq 了。这个也是 r 的方向。那这两个在这个呢，牵指方向就抵消了，只剩下水平方向。只剩下水平方向。也就是说你把每一个 dq 在这里建立电场全部把它加起来的话，就只有什么呢？只有在牵指方向的话呢，有分量了。没有，只有在水平方向有分量，牵指方向的通通抵消。那也就是说你那个总电场就等于多少呢？把它全部给加起来 ，r 平方之 k dq r 一条，把它全部加起来。那加起来的话，就只剩下什么？剩下呢水平方向。就只剩下多少？剩下这个 r 平方 dq， k dq。乘以多少呢？乘以这个 cos 西塔，就是电场在这个呢，这个叫西塔 ，cos 西塔。其中 cos 西塔等于多少呢？这个西塔等于这个角度嘛，这个角度。那这 cos 西塔等于多少？cos 西塔的话是等于这个 g 除以这个 r， 这样子。所以我把这个 cos 西塔带掉，就是r 分之 g。那现在牵指方向抵消就只剩下什么？这叫 x 方向就剩下那个 i 的方向。好，那这个的话因为这些都是常数，我通通把它提出来 ，r 30弯 ，k g i 然后把它 dq 全部加起来。这些 q 的话全部加起来就总 q 了，所以是 r 30万分之 kg q 了。好，现在这个 r 是等于多少呢 ？r 的话就等于那个根号g 平方，g 平方加上 r 平方 ，g 平方加上 r 平方，所以这样就等于多少呢？等于这个是 g 平方加 r 平方2分之30方，kg 呢 q，r 方向的话i 的方向，这样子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看第二小题。第二小题的话，如果说这个 g 的它是远小于多少？g 的话它是远小于 r 的话，那它会做那个简谐运动的。那么它问周期多少？好，那你 g 的话如果远小于 r 的话那我们在这里这个的话呢，我们现在取大小就好了。现在这个大 Q 给它电力F， 这等于多少呢？我们现在只算大小是吧？就 Q， 我就 Q 乘以1的话是这个，这个的话是多少？是g 平方加上 r 平方2分之30方嘛，这是 k q 呢记得。好，当你什么呢？当你这个g 远小于 r 的时候的话几乎这一项就可以省略了。省略的话没有，这个是大，这是大。
哦，这是大 R 才对，这是大 R。它现在是说，你记得话远小于那个大 R。那远小于大 R 的话呢，这一项比这一项就小很多嘛，所以这一项就可以约略掉。所以约略等于多少呢？约略是等于那个 R 三次方法，或者 K Q 平方累计。哦 ，KQ 平方计。好，那个 F 的话就根据是成正比的，也就是说是一个胡克定律。那这个就是弹力常数。这就是弹力常数，所以它那个周期这个是弹力小 k 啊。那我们知道的话，它的周期t， 那个简谐运动的周期是2拍 k 的话是那个 r 三次方之 k q 平方嘛。k 分之多少呢？k 分之 m 啦，2拍乘以根k 分之 m，k 分之 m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 ，r 三次方又拿上去了，有一个 r 平方可以提出来是2拍 r，2拍 r。它 r 在里面2拍，那是 kq 平方kq 平方是 mr 三次方，mr 三次方。那这个就是答案。